哇，大家应该觉得很奇怪吧？哈，为什么在房间里面？你看，还穿着雨衣呢。我跟你说，现在呢，我觉得很冷，因为刚刚从瀑布回来。我今天有两个朋友啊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就跟我讲说，哎，今天要带你去个地方玩，很好玩，很漂亮的，是一个很大的瀑布。我说好啊。 结果呢，我们到了那个瀑布的门口，他就指着，哎，这边呢就是入口处了。你知道平时哦，当我们说入口处，就是一跨过那个门就到了吗？对不对？他们说这个入口处哦，跨过去了之后呢，还要走大概40多分钟才到那个瀑布。不过我是 OK， 因为我身手敏捷又年轻嘛，对不对？可是你可以想象吗？今天呢，我第一次看到啊。 我导播呢？他过那个河的时候，因为到瀑布还是要过河的 ，OK， 不是这样子的，像 transit 这样 boom 就到了。所以要过河的时候呢，左边有一个人扶着他，右边也有一个人扶着他，虽然像是那种太后出宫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很好笑。那有一段路呢是，它的石头哦。 其实呢，因为它是在水里面的，所以呢，你这样子肉眼是看不到的。你要用你的脚板去试试踩踩看，踩踩看嘛，对不对？我就很 gay 强嘛，吼，因为我游泳很厉害，所以我也去踩踩看，结果用力的踩，你看，呵，有没有看到？我脚，哦，流血了，不过还好，不是很严重啊，还是一样照走。那快要到瀑布的时候呢，又有另外一个考验，我们要攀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它的河哦。 其实是往下流，我们是要逆流而上，而且要到瀑布呢，你要攀过很多很多的小山丘，才可以看那个瀑布。所以一路哦，哇，真的是很惊险啦，不过也很好玩。那因为瀑布上面的水哦，是好像倾盆大雨这样，就一直下。然后呢，人湿没有关系，你可以想象吗？我们的摄影师的脸都变绿掉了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有机器湿掉的话就坏了。 那里面的袋子也是没了，所以自己先拍下来的画面呢，全部都会不见掉。所以他做的第一件事情哦，不是撑伞给自己哦，是帮他的机器撑伞，然后帮他的机器穿雨衣，好像照顾一个小婴儿这样子，让他扛着他这样子过那个河。哎，那个画面，哎，让我看了觉得哦，我真的要再努力一些啊，因为你知道这一路走来哦，大家可能想说，哎呀，做节目哦，主持人最辛苦。 其实不是，老实跟你说，幕后工作人员更辛苦，因为我就要负责做什么呢？负责玩，去到瀑布呢，我就玩，我就玩，我也不用管机器，也不用管到周围的人，我就只要负责玩。所以我觉得当主持人，真的是很幸福的一件事。其实今天一整天下来呢，去瀑布真的是很好玩，但是制作组啊做了一件事情，哇！ 真的是让我整个心呢都感觉暖暖的。他们特地委托当地人呢，打包午餐一路送到瀑布那边去给我们吃。你可以想象吗？你的前面看的是一个很壮观、很漂亮的瀑布，然后你耳朵听到的呢是鸟叫声，还有那个瀑布的水啊掉下来打到地上的声音。你吃着的虽然是简简单的饭盒啊，但是我告诉你。 就算你去五星级的酒店呢，也吃不到这样子的东西哦。Trust me，OK？ 那现在啊，虽然不是很困，但是我觉得我应该要睡觉了，因为明天早上3点我就起来去看日出喽。So，good night。